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阿文课，我是考拉。今天呢，红魔在北京举行了新品发布会，正式推出了这个红魔3。熟悉我们朋友应该都知道啊，没错，这个手机又是我借的，我的朋友呢也打开过这个手机了，所以算是一个伪开箱吧。由于时间有限，我们更多还是对这款手机的外观细节和一些功能做一个简单的体验。由于我是在发布会之前借到的这个机器，所以对它的硬件配置呀、详细参数我基本上不知道，更多的呢是带着一种未知的心情来开箱这个手机。红魔3的包装盒整体是一个扁平正方形的这样一个天体盒，在正面呢有一个红魔的 logo， 四周辐射着一些这种红点的点阵，给人一种非常电竞风的感觉。四边啊什么都没有。背面的这个标签上有一些它的核心的卖点：骁龙855的处理器，高效离心散热风扇，6.65英寸，90赫兹高清屏，电池容量5000毫安时，4800万像素的摄像头，触控游戏键，科幻炫彩灯带，其实就是 LED 灯带，双喇叭环绕立体声，4D 震感，30瓦快充。我手上的这台呢，颜色是叫赤焰红8+128的版本。据我了解，这个手机应该有6+128、8+128和12+256这3个版本。当然，这是我现在听说的，不知道会不会比这个版本还多。阻尼还是有一些的。这个手机确实已经先是被打开过，屏幕上还能看到一些指纹。这块呢有一个 slogan， 不红魔不成活。下面就是它的配件，数据线，我感觉有点像一加的那种感觉，只不过是它这个线材本身的颜色要比一加那个颜色要暗一些啊，就是属于暗红色。两边都是 Type C 的接口，照这样看是30瓦的 PD 快充啊 ，QC 4.0。果不其然啊，跟我们预想的一样，这个充电器确实是 Type C 的接口 ，QC 的输出功率是5伏3安、9伏3安、12伏2.5安，PD 的是5伏3安、9伏3安、12伏2.5安，还有一个15伏2安。比如说它最高支持30瓦的 PD 快充，这个充电速度其实还是挺快的。据我了解到的信息，0到50%的充电时间大概是半个小时，完全充满的话是100分钟。它的卡针、说明书、3包证明、快速入门指南、送的贴纸。下面来看一下主角，整体的造型非常的圆润啊，四周都有这种圆角的弧度。不过翻过来的时候你会发现，哎，其实跟之前红魔的几代产品还是非常像的啊，用了同样的设计语言，背部呢是类似于这种菱形，或者说是啊有点像V 或者是 X 啊这种线条的造型。这块屏幕呢是6.59英寸，它的屏幕是这种类似于上下等宽的，额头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宽度，下面是它下巴。近距离仔细看一下，我感觉额头要比下巴要稍微窄一点，两侧的边框啊，这里面还是能看到一些正面的这个黑色的边框。前置摄像头位于左上侧啊，这颗摄像头呢是1600万像素。之所以它没有选择水滴屏或者是刘海屏，是因为它这个游戏手机的定位，它都是上下留了一定等宽的距离，因为要放手柄，或者说带一些保护套，或者说加一些其他的附件啊，这个也是一样。另外呢，是为了保证上下这种立体声的双扬声器。我们来看一下侧边，这是它的电源键啊，这是音量键，两侧有两个黑色的看起来像是按键的东西，其实它触控的这两个按键呢，就是为游戏设计的，其实就相当于2个游戏的辅助按键。在之前的 HomePass 上也是已经出现过这个按键。注意看这块啊，有一排这个开孔，可能乍看起来，大多人会想，哎，这是说把扬声器装在这一块吗？明显不是啊。以我多年的这个拆解的经验啊，把扬声器装在这一块的可能性微乎其微，因为这块装一个扬声器的话，那主板没法排布，而且主板做起来的话会非常困难。一般来说，这种电子设备上开孔，要么是出声，要么就是出风。没错啊，这个是它的一个出风孔。发布会之前，尼飞就已经曝光过，这次的红魔3不光是支持啊，就是原来的那种风道那种风冷，还支持液冷，另外呢还加入了一个风扇。在散热上真的是把现在能想到，或者说把现在能在手机上用到的这种散热啊，都用在了这个手机上。这一侧上面有一个可以滑动的这个开关键，它其实就是一个游戏模式按键，一滑动就可以进入这个游戏模式。在这块是它的 SIM 卡槽，我们把 SIM 卡槽取出来。这个 SIM 卡槽呢是金属材质，而且它是这种双 Nano SIM 的设计啊，并不支持 TF 卡的扩展，起步就已经属于是大内存。如果加了 TF 卡扩展的话，这个卡槽会稍微长一点，还会挤占一部分的主板空间，那电池的空间也多少会受到一定影响，进行压缩。而这次呢，红魔3的这个大电池也是一大特点。发布会之前，尼飞自己也爆料过，这次红魔3的电池容量是5字开头，非常明显的是中间这块有几个触点，一看就知道它是连接外设的。但是呢，它并不是一个充电接口，可是又与充电相关。那它是干嘛呢？是用来连接一个拓展物的，其实就是像一个手机的支架啊，大概这么长，然后把它放进去，这块跟磁吸一贴，跟那个扩展物连接在一起。一方面呢是可以充电，另外呢这拓展物上还有3.5毫米的这个接口啊，耳机接口。据我猜测啊，除了连接耳机之外，如果加上这个 AU 的线的话，是不是应该能外接扬声器？另外一方面，这个拓展物上居然还有网线接口，通过物理网线来联网啊，以保证这个上网速度。这边其实还有一个小孔，这个小孔是一个降噪麦克风，这是我们看到的第一个降噪麦克风，它保留了3.5毫米的耳机接口啊，然后在旁边有一个黑色的天线带啊，这侧也有一个天线带，这个天线
带是有一定的分离的，就是为了保证这个天然信号可以更均匀一些。再来看这次啊，有一个天然带，这边也有天然带啊，这两个倒是对称的。看到底部那一刻，我真的是非常开心啊，至少这点让我很欣慰，是因为它下面啊都有2个螺丝孔，也就是说在拆解的时候，我们终于可以不用封枪了啊，就是拧掉螺丝啊，直接把这个屏幕吸起来。中间呢是 Type C 接口，这一侧是它的按照这种常理来说，这个位置应该是扬声器的开孔，但是我注意到啊，在这个位置啊也做了一个细长的这样一个出声网，它是可以出声的。这个是扬声器的开孔吗？无非2种可能，要么是扬声器的开孔，要不就是这个风扇的出风孔。毕竟现在我没有去发布会啊，我也不了解这个具体参数，我倾向于还是扬声器。这边有个小孔是它的麦克风，第2个我们看到的麦克风。可能你会说，是说它就把降噪麦克风装在这儿了吗？这确实还是挺奇怪的。不是啊，我们转过来再来看背面，背面延续了红魔手机一贯的这种设计风格，它后置采用的是单摄，这颗摄像头呢是4800万像素索尼的 IMX586。对于拍照这一块，几颗摄像头并不是决定性因素，主要还是看算法和优化。之前努比亚在拍照方面，至少在国内的这些手机厂商里面，技术底蕴还是比较深的。再加上这颗4800万像素，关于拍照到底好不好啊？最后我们会放上这款手机的样张，在摄像头的上面是它的这个闪光灯，下面是指纹的识别区域，并没有采用这个屏幕指纹，采用的是后置指纹。这一块又出现了这个开口，这个我放胆猜一下，我感觉还是扬声器的居多。当然也有一种可能，就是它兼具了出声孔和出风口，因为这个2个并不冲突。中间这一条是 LED 的灯带，下面是它的这个 logo， 这个 logo 本身也是可以发光的。由于这个红魔3的屏幕尺寸达到了这个6.65英寸就是整个这个尺寸还是比较大的，所以说上手之后整个手机的分量也比较重。再让它整个机身呢是采用这种金属一体机身的设计，几相结合之后分量上升是必然。还有一个就是它内置了一块5000毫安时的电池这都是重量的加重项。或许说对于一些女性用户一些手小的人来说，这个手机确实有点大，也稍微有点重。但是对于游戏用户来说，大有几个好处，给电池预留了更多的空间，让电池容量更大。另外一个就是它屏幕尺寸更大，玩游戏的时候这个视觉观感要更好，而且更多的时候你玩游戏都是双手握持，基本上也就不会在意它的尺寸。现在大家其实最感兴趣的还是它这次的这个风冷散热。至于这个风扇在哪呢？说实话我也不知道这个手机我也没拆开过，这个真的不好猜有可能在上面，也有可能在下面。除了风扇之外，作为游戏手机这红魔3有几个地方也是比较吸引人第一就是后面这个灯效，在它主界面有2个 app 一个是炫彩灯效，比方说开启红魔标志灯，其实就是这个后面这个 logo 灯，你看这个标志灯现在是开启的，我把它关闭，现在就是已经关闭了。除了开关之外前面这个 logo 灯还是可以选择它的亮的方式，一种是常亮，还有一种呼吸常亮的效果大家刚才应该看到了我们来看看呼吸的效果就是类似于一些鼠标或者说是键盘上忽闪的这种呼吸的感觉。再有就是这个竞技氛围灯，比方说你可以选择这种极灯带星际灯带另外呢你还可以设置系统的一些功能上跟这个灯带的联动，或者说跟这灯效联动，比方说来电的时候伴随的这个灯效，还有就是闹钟呀，或者说是未读信息充电开机都是可以设置灯效的，这个还是比较全面的。还有一个 app 是一个灯带编辑器，比如说你可以设置闪烁、流动、对闪、撞击、常亮。设成闪烁之后它这儿可以预览流动预览一下，向一个方向去运动的这样一个灯带的效果。我们直接进这个游戏模式来看一下，开关向下就拨到下面是关闭游戏模式，我们向上拨。进来之后有一些设置，左下方有这个网络加速，另外的游戏状态游戏状态这儿显示现在已经达到了最佳的状态。这儿有这个散热风扇，包括这个激光带，这儿还有一个红魔时刻，游戏过程中录屏的这样一个功能。这个呢是一些游戏的攻略或者说资讯还有评测，这个是游戏的下载就是。然后这块呢，开启和游戏手柄的一个连接当然我现在没有游戏手柄这块是一个账号登录这个红魔的账号之后对风扇进行调节，现在是处于智能调节的一个模式风扇会根据 CPU 的温度来自动的转然后另外你还可以开一个极速模式。我们在游戏过程中从右侧向里滑，开启一些快捷的游戏设置和一些小的开关，进入游戏来试一下。主要我们感觉到声音还是从前面传来了，这块有一条这样其实是扬声器的出声孔，顶部这个听筒也同样可以兼具扬声器的功能，这样呢就是可以形成一个立体声。进入游戏之后这些按键都开了像这个智能调节、4D 震感， 4D 震感其实游戏过程中一个震感，还有就是这个游戏的触控按键，其实就是上面这2个按键。最上面可以看到一种是2指模式，一种是3指模式。现在我开着2指模式，其实就是这个 L 键和 R 键。L 键呢对应的是射击， R 键对应的是开镜。如果你设置3指，多的那个按键在哪？其实就是背面的这个指纹按键，就是我们旁边看到这个 T， 现在对应的是跳跃。现在我进了这个训练场你按这跳动肯定是能跳的然后我现在不去按，我用后面的这个指纹
用指纹也是可以调到的，就这条。旁边的这些人在开枪，虽然是他们在开枪，但是我的手机也可以感觉到震动。左键开枪，右键开镜。其实它这个操作其实跟那个红魔 Max 差不多。然后有了这个4域震感之后啊，好处就是在于很明显的这个震感反馈给你现在这种激烈的对战场景。不好的地方，我个人感觉是因为我自己开枪有震感就算了啊，别人开枪也有震感。当然这也有一个好处啊，可能就是别人开枪的时候，这震感提示也是告诉你附近有人在战斗，或者说是有人在附近啊，对于你来说是一种提醒。比如这个时候，我再从右侧向内滑，然后点按键，还可以切换回2指，点这个后面这个指纹键，它就不能跳了。回到这个游戏大厅之后啊，如果你想退出游戏怎么办啊？我们可能会想到手势操作，比方说像这样啊，发现退不了。注意啊，右下角有一个返回，然后这个时候我们点确定，就 OK 了，然后退出游戏模式。好了，由于时间的原因啊，我要去换手机了。最后简单总结一波，作为一款游戏手机，红魔3，我个人感觉是在前一代甚至说是前2代产品的基础上做了更多的优化和升级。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红魔的很多的延续，比方说整个的这个设计风格，包括它整个这个配色方案，还有就是金属一体机身的设计和上手之后的这种质感、细节的做工，包括它整个这个结构底部还保留了这2颗可拆卸的这个螺丝啊，给装配和拆解都是同样的路数。其实这点你看黑鲨也是差不多的，因为黑鲨一直以来呢就是这种靠交缠没有螺丝，拆装不容易。除此之外呢，我也说了，在前几代的基础上它也做了提升。比方说最明显的，像它搭载了最新的骁龙855的处理器，最高12GB 运行内存，256GB 的存储。这次最明显的还是这个散热做了这种多维的立体散热。再有呢，就是这个6.65英寸上限90赫兹刷新率的这个屏幕。至少从指纹参数来看对于这个游戏体验或者说你视觉观感都是一种提升。当然，我个人感觉可能更重要、更实用的是2点一个是它5000毫安时的这个电池，对于现在手机来说续航想提升，真正起到决定作用还是这个电池容量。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如果说你电池容量小，再怎么优化也是白搭。对于这种游戏手机来说，大电池并不过分虽然说大电池带来了这个相对重的重量和更大的机身，但是更多玩游戏的时候还是双手握持。玩游戏给我印象比较深的还有一个就是它这个音效，确实感受会非常的直观和明显。但除此之外这种什么灯带呀，包括 logo 可以闪可以亮这种你懂的就是要外观上看起来酷。关于购买，因为我现在还不知道它的价格，所以没有太多的这种在价格方面的建议，更多还是出于这种功能和体验。游戏手机确实会更适合这种比较专注于游戏的人。如果说你想找一个这种水桶型的旗舰，或者说这种全能旗舰，游戏手机可能不太适合，可以去考虑一下各个品牌的这种顶级的旗舰类产品。OK， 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